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你们永远得不到的男人，空调小哥。今天我们来装一台这个美国空调啊，美式轻奢空调，有点奢侈啊。等一会儿带你们看一下，就是我们上一期视频来的这个储藏室，那个洞打好了哦，给大家欣赏一个比较牛的一个东西啊。哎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胡师傅打造的，就是洗衣机托盘。洗衣机托盘啊。这个是什么呢？顾客他让胡师傅帮忙，用木板打造的一个洗衣机托盘，等会儿就给你们看一下啊，是一个储藏室哦。本来都是要进去装了，结果胡师傅这个人呢，钥匙没带，因为这家主人不在，他把钥匙给我们的，结果胡师傅没带，这个毕竟岁数大了。美式轻奢空调已准备开干。哎呦，你打的这个洗衣机托盘还可以嘛？啊，标准的1米，不错吧？标准的1米，南京人讲。标准，给你打个多少分呢？所以说99分啊。哦，行，看一看。这样子这个水就可以呢，比较顺畅。哦，这洗衣机水就这样出去的哦。可以，好，装空调吧。我们空调我们装在这个位置，那它这个玻璃这个洞已经开好，然后油烟机那边还有一个洞。好嘞，这个空调呢壳呢昨天被我们拿走了，因为它这里边把所有的这个油烟机的壳我们都拿走了。给大家讲一下啊，这个空调如果你要从这边走的话，就把这个下掉，用剪刀剪一下，开个洞。如果你要从这边走呢，那就把这个拿掉，这边开个洞啊，比较简单。我们今天是从这边开个洞，把这个拿掉就行了。干活，看你那。我在想问题，知道吗？想什么？空调不太好装。怎么不好装呢？这个距离只有给你5公分。那就先穿管子，后接，不就行了吗？这种事还要我教你吗？这2下就搞定了。马上我们来教你一下掰这个管子啊！掰这个管子的时候，手挡住了，要一个手压住这个根部啊，然后慢慢掰过来，掰慢一点啊，不着急。掰这个管子的时候，我们尽量轻一点，不要那么着急啊。做事要稳当，知道吧？水管拿过来，哎，对喽，就是这么干的。你看它这个铜管还是比较长的啊，能比较长，比那些什么某迪的管子长多了，还是比较有诚意的啊。美式轻奢空调，哦耶！先放个气儿，胡师傅先放个气儿。放气？不放气，等会儿吓一跳。哎，好嘞。像胡师傅现在他在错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塑料开口啊，我们用剪刀剪过了以后，因为它还是有一些锋利在上面，我们把它稍微错一下的话，就确保它100%不锋利。100%不锋利的这种情况下，它不容易把水管划破，知道吧？把水管划破了就容易漏水了，所以这都是一些细节啊，这很多人都不告诉你，今天小哥告诉你啊。有的空调它装的不好，老是晃来晃去，在装之前，这个就容易把这个水管这个部位给它这样上下滑，这个地方就容易划破。我们把它用锉刀锉一下就不会划破了。这个还有很多粉丝问我，你们装的这个什么美国空调啊，没听过，是不是杂牌的？其实不是啊，这个空调的质量还是不错的，比较不错的啊。它在这个2000块钱左右的这个机型里边，属于是一个就是优等生啊。它在这个2000块钱左右，它属于是一个优等生，所以这个空调整体来讲还是性价比非常高的。如果让我和胡师傅给它打分的话，满分100分的话，这个空调能打个80分啊。这个因为人无完人，机无完机嘛，对吧？接下来我们就是钉挂板的时间。这个钉挂板呢，由于它这个有个这个门，等会儿我们管子要从这儿走，所以我们决定先把挂板钉好了以后，先把机器挂上去。
要不然不太好弄，这个距离太近。我们在钉这个挂板的时候，这个挂板一定要高于这个洞啊，就是你这个洞一定要低于挂板。为什么呢？这样你的空调内机它排水才好往外排，对吧？水往低处流，知道吧？安装这个空调一定要用到水平尺啊，因为你这个眼睛一大一小是看不明白的，必须要通过水平尺这种比较权威的才可以啊。哎呀，胡师傅这大脑门太挡住了。这空调挂的已经很极限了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如果你越贴近这边的话，等会儿这个管子就更不好弄。我们现在管子还没有接呢，不能先接好，接好了反而这个不好穿过来，因为它这个洞它打的不靠边，知道吧？这个开玻璃的师傅技术一般吧。马上我来把这个管子从外面给它穿到里边去，然后再接啊。小哥以后要是有钱了，就整这么粗的金项链挂在脖子上，哎，你甭管我脖子酸不酸，我就这么挂。由于地方比较狭窄啊，这个接管这个地方，胡师傅反正你就记住，必须要用2把扳手才能接啊，这个不太好接。但是你包好了穿呢，也不好穿，知道吧？这搞得就是挺左右为难的。这个师傅如果开洞的时候，在玻璃上如果靠墙开就好了。这台空调完美的融合在这个储藏室里面，跟这个储藏室非常的搭啊！你看，极限安装啊！我师傅正在包管呢，马上出去打支架，正在打支架啊！雷神之锤接锤，不对，胡师傅不叫雷神之锤，为啥呢？他又不是雷神，他锤神接锤啊！看我们这个锤子是多用的，锤完以后这个屁股直接就可以走螺丝，非常的 beautiful 啊！我的 English 讲的应该是非常的 very good， 是吧？可以。打这个支架量的时候一定要用到水平尺啊，标准哦。Miss 虎，来给大家展示一下你的锤子之神啊，不，锤神之锤啊，锤，就锤吧。锤啥锤呢？你等个锤的。看啊，是错的。beautiful， 简单方便实用。小哥马上把空调弄个外支，还要一个气，练八卦啊！小心点啊！地下有粑粑，有粑粑给你踩一下来劲。哎呦，来势啊！看，最帅的空调界最帅的帅狗呢！你看，还要抹2下子，抹完没有？装螺丝了。上，完美！我感觉这个跟这个防盗窗啊，非常的融合，哎，太完美了！这台空调非常的 You are beautiful。胡师傅正在接管啊，我们现在来开始那个开始接空调啊。这个管子我们先把粗的接上去啊。胡师傅这个人喜欢音效，哎呀，慢点，把这个粗的接上去。哎呀，直接把它紧到位啊！粗管子我们接上去以后，直接紧到位，然后把细管子再把它先接上去。我说这接管的手法还是可以的啊。很多人说用细管子排空，很多人说用粗管子排空，哎，这个哪个排空都可以啊。这是定频22制冷剂的。现在我们由于粗管子紧了，我们把这个粗管子的阀门开一点点，哎，好嘞。然后细管子就会有气，排个大概5到10秒钟，排完以后，哎，我们把细管子再把它紧，知道吧？把细管子给它，直接紧到位了，这把就，因为空气管子里的已经排出来了，然后再把2个阀门开到底，制冷剂循环就可以了啊。只有 R22 制冷剂的才可以这样操作啊，其他410制冷剂、32制冷剂必须抽真空啊。一台空调安装就是这么飘逸。自从小哥这2天用了飘柔洗头，走路都不一样，走路都是带风的，一飘一飘的，用飘柔更自信。管子全部接好了以后，好，我们墙洞堵起来了，管子弦也走好了，
胡师傅这手艺精湛的不得了啊！低调低调。哎呀，干什么啊？你这空调卖出去了？找的这个美国空调，非常来势，很多人讲的。哦，我还以为你这就非常漂亮的意思。空调卖出去了，我还以为你舍不得嘞，恋恋不舍呢。你看，哎呀，知道了知道了，你是空调界那个装空调最厉害的，也是装的最好的啊。低调低调。好好好。你这个没用飘柔，我看你也挺飘啊。你用的是潘婷吧？海飞丝啦。哦，海飞丝啊。哦，那厉害厉害。非常丝。哦，这台空调我们已经搞好了，也全部试好了啊，效果非常的好。大家如果对这个品牌感兴趣，可以购买2台来试一下啊，效果还是不错的，性价比也很高哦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